国际上要紧来看以色列和伊朗支持的这黎巴嫩的真主党是严重冲突，尤其是哈马斯的领袖哈尼亚伫咧伊朗被杀了后，这状况是愈来愈严重。有真侪间的航空公司因为惊讲因随时都会开战，拢已经取消飞伊朗甲黎巴嫩的飞行机。 黎巴嫩首都贝鲁特的国际机场出现大批坐飞机的人，受到以色列甲黎巴嫩真主党交战的影响，加上哈马斯政治领袖哈尼亚伫伊朗碰刺杀，中东情势变得更加复杂，随时有开战的可能。当地的航班最近无有经取消情况变得较接，旅客的行程也很怕乱。 ورايحة قبل لأنه في عنا أشغال هونيك وما في طيران وأنا طيارتي عملوا لها كانسليشن وانجبرت اخذ طياره ثانيه حتى اقدر اروح ارجع على الشغل. انا كنت بسوريا بس انه الاوضاع هيك شوي صعبه فكانت موعد الرحله انه بعد بكره التغت فقررت اني اسافر اليوم. ان شاء الله يمشي الحال. 伊朗支持黎巴嫩真主党顶礼拜空袭以色列占领的戈兰高地，以色列是对黎巴嫩首都贝鲁特加以报复空袭，造成真主党最高军事指挥官苏库尔身亡，和中东紧张的局势升悬。杀落哈马斯最高政治领袖哈尼亚伫伊朗碰刺杀，以色列航空是幕后黑手，因为伊朗呛声要报复。外国媒体引用美国甲以色列官员消息指出，伊朗最近可能对以色列发动攻击。法国是 经过中东局势高度的不稳定，呼吁外国公民离开黎巴嫩，为了了解区域局势，甲美国交情好，定协调中东问题。约旦随时派出外长沙法迪去伊朗，甲总统佩泽斯基安参详，希望停止冲突升级。中东问题牵动全球局势，美国华府的披萨指数也正做观察区域问题监视恶化指标。美国纽约州议员盖勒发布大文指出， 华盛顿地区的披萨指数伫顶礼拜六超标，也讲五角大楼附近的酒吧拢无人，显示美国国防部等政府机构人员拢在加班工作，亲像代表着以色列甲伊朗的战争随时拢会发生。另外，路透社测试引用伊朗支持的也门青年运动组织消息，指出一架美国的 MQ9死神无人侦察机轰趴落来，将海落伫也门北部的萨达省。青年运动组织 讲，这是以色列伫红海和大达港对青年运动进行报复性空袭以来，青年运动的头一摆回击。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